香菜是我们平时做饭的辅料，有时候一不小心就会买多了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这么多香菜该怎么保存呢？今天学会了这一招，香菜就能保存一整年。下面我们就来看看具体的做法吧。取香菜一把，把黄叶、烂叶的地方摘掉，香叶放入清水中洗干净，尤其是把根部的泥洗净。锅中注水烧开，放入一勺盐，把香菜放入锅中烫十几秒，将晾凉的香菜挂在衣服架子上，然后放置在阴凉通风处，这样既可以保留香菜翠绿的颜色，又可以最大限度保留香菜原有的鲜美味道。两三天后，香菜就会变干发脆，然后收起来可长期保存，想什么时候吃就什么时候吃。你们还有什么保存香菜更好的方法吗？快快留言与我们一起分享吧。